是有被诊断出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。那其实大家听到这个名字的时候，可能会觉得说，我在睡觉的时候发生，可能自己很难知道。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你是怎么发现的吗？应该说我的老公被荼毒了，因为平常在睡觉的时候我还蛮常打呼的，我连自己在睡觉的时候都会被自己呼声惊醒过。然后我老公就说：“你这常常这样打呼，好像不太行。”再加上我觉得我一天大概睡7、8个小时，可是有时候就是怎么样都觉得自己睡不饱，甚至是注意力不集中。那种不集中的状况是很明显的，就是甚至那个钥匙插在门口，我自己都没有发现，已经都进家门了。然后我老公跟我讲说：“你知道你的钥匙插在门口，你没有拔吗？而且可能不止一次。”然后我就想说啊，这样不行。刚好有一个机会可以来做这个居家睡眠的检测，那我就想说好，那我就去试试看。